OK，我们接下来看这个第二的这个程度。所以现在呢，它要一个 four digit number，four digit numbers that you can form from the digits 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所以你有这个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这九个号码 然后你要从这九个号码里面呢 form 一个四 digit 的数字。OK，所以你要最重要是你要记得你要看到这个 double 五郎啊，get without repeating any number，所以这个是最重要的。OK，这是最重要的。without repeating any number 就说了，你用了九过后，假设说这边我拿了这个九，然后下一次呢你就不能再用九，就代表说在这个四个 digit 的数字里面，你是不可以有重复的号码。OK，所以如果你有重复的号码的话呢，那就是不一样了。OK，所以这边呢，你看说他给你九个号码。哎，九个 digit，他让你选四个，所以你可以直接用这个九，然后 P 四，哎，九 P 四，你按 calculator 就找到这个3024。所以如果你用这个 fill in the blank 这个格子的话呢，因为你是 four digit，所以你要一个 four digit 的 numbers，所以你就有四个位置哦。所以四个位置的话，第一个位置你有九个号码，所以你有九个选择。第二个你有八个咯，因为这边你用了一个，然后。在第三个的话，你就会再少一个，七个，然后到六个，因为你只有四个位置嘛，所以你就是九乘八乘七乘六，所以你找到这个3024，所以答案会是一样的。所以如果说现在他告诉你说你是没有这个担保五郎啊，就代表说你可以重复的，你可以重复的话呢，你有四个位置，对吗？所以如果他告诉你说你这个 four digit numbers，你可以重复的话，就代表说一开始你是由九个选择，对吧？然后接下去呢，你就会有，你可以重复，所以你可以重复的话，就代表说你接下去的第二个位置，你还是有九个选择，因为你可以重复使用。就是说你第一个用了九，你第二个也可以用九，这样子。所以呢，如果说他告诉你说你是可以五郎安可以 repeating 的，可以 repeating is allowed 的话，你的答案就会是九乘九乘九，因为这个就会是你的答案。OK，所以这个 double 五郎案是很重要的。OK，double 五郎案的话，你可以用这个 P，或者是你放填格子。所以它的意思就是说，你从这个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这九个号码里面，你可以 form 3024个不同的 four digit numbers。也就是说，如果我有这个一到九这九个号码，我可以 form 3024个不同的 four digit numbers。所以这个就是它的，就是为什么你要学这个 permutation 的意思了。就好像说这一题啊，就从这十个人里面，哎，就从这十个候选人里面，我可以选到5040种不同的4×100的组合，就是这样的意思。就是我从这十个里面，我可以有不同的，就是5040种不一样的组合。就是说，可能你在第一棒，可能有时你在第二棒，有时你在第三棒，有时你在第四棒，可能你完全没有选到进去那四个人里面，这样子的意思。你这个就是为什么你用这个 P 这个 permutations 是非常有用的一个方法。OK，那我们看第三个这个，所以你有这个 quiet 有五个，OK，五个字母，然后还要你是一个 four letter code，所以你要有一个四个字母的 code。所以就是从五个里面，你选四个，或者你放格子，你只有四个格，因为你要 four letter，所以你只有四个位置。所以第一个位置我有五个选择咯，然后四个选择，三个选择，两个选择，所以乘起来会变成120。哎，所以这个还是比较简单，比较 straightforward，就等于说你没有特别的 shortcut，没有 special conditions。所以现在我们来看，当你有 special condition 的时候，你要怎么样做？这个 permutation with n different object under given condition，syarat tertentu。OK，n object berlainan di bawah syarat tertentu，就是你有syarat，你有 conditions。OK，所以当你看到有这种 special condition，special syarat 的时候，你要做的 method 就是你要做的第一步骤就是你先要把 syarat atau sekatan hendak diambil kira，syarat atau sekatan 要 diambil kira dahulu, condition or restriction must be taken care of. 就是你先做，你先要做它的 special conditions. 所以当你做了 special condition 过后，你才选你要几个位置进。所以这边
所以我看，所以这边你看，它有一个 word 叫 software。OK，how many code words can be formed from the letter software？就 software 这边我有八个字母，所以它没有说你要多，就代表说你要用这八个字母，你可以 form 几种不一样的 code。这八个字母 S O F T W A R E，这八个字母你要 form 不一样的 code，所以你可以 form 几种 code。不过它有 special condition，each word must start with a consonant，所以 consonant 是什么？consonant 横根，所以你会看到说两种，一种是 consonant，一种是 vowel 嘛。Vowel 其实就是 a e i o u，所以这个是 vowel，所以不是 a e i o u 的都是 consonant 哦。所以这边不是 consonant 的，你有几个？现在告诉你说，你有五个 consonant。这五个 consonant 你有 S F T W R，所以你有五个 consonant，所以它告诉你说每一个 word must start with a consonant，所以这个就是你的 condition，所以我会先去做这一个 conditions，所以你要做 software 有 bug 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你就必须用，如果你是还是新的话，就是你刚刚开始的话，你就最好的话你是用这个格子，OK。哎，你也可以用 P 的，不过那个我们接下去再看。所以我们先看格子的。所以格子的话呢，你有八个格咯，因为你有八个字母。然后呢，它告诉你说第一个字一定要 start with consonant，所以我们先做这第一个位置，我们会先 focus on 这第一个位置。所以你看第一个位置它必须要 start with consonant 的话，就代表说第一个位置我有几个选择，现在我只有五个 consonant，所以第一个位置肯定只有五个选择，对吧？肯定只有五个选择，因为本来如果没有这种Shara 的话，你第一个位置就是八个选择，因为你有八个字母。可是现在它的 Shara 就是你一定要 start with consonant，所以 start with consonant 你就只有五个选择，因为你只有五个 consonant，consonant 有 S 这边跟这个 R，OK，这些都是你的 consonant 嘛，OK，所以你有五个位置。所以当我放了这个功能接下去的呢？第二个，它有 special condition on 第二个位置吗？没有。第二个位置过后呢，它都没有 special condition。就假如说，如果你第一个位置放了一个号码过后，你第二个位置你就肯定有七个选择，然后六个选择、五个选择，直到一个选择这样子，明白吗？所以这个就是这一个的格子，就是一开始你有 special condition，所以我先做 special condition，这它 start with consonant，所以它就五个选择。然后接下去的没有 restriction，没有 shara，就代表说，如果我第一个位置就代表说，如果我第一个位置放了一个字母，接下去我就剩下七个、六个、五个、三个，所以这个是你可以直接乘，然后你找到答案，或者是你用这个方法。所以这个方法的意思就是说，五 PE 的话就代表说，在五个 consonant 里面，我选一个放在第一个位置，哎，我选一个放在第一个位置，哎，我选一个放在第一个位置，然后。其余的七个位置，因为我从八个里面我选了一个嘛，所以我还剩下七个，所以其余的七个位置里面，哎，不是，你看啊，我 consonant 选了一个放在第一个位置，就代表说八个字母，我现在剩下七个字母，然后其余的七个我放进去剩下的七个位置，哎，明白？所以我现在讲多一次，我有五个 consonant。我选一个放在第一个位置，OK，然后乘我选了一个字母过后，我剩下七个字母，所以七个字母我放进去剩下的七个位置，OK，所以这个就是如果你已经很熟练了，所以你可以直接用这个方法，你会找到一样的答案。然后接下去 B 的话，each word begins and end with consonant。Bermula dan berakhir dengan consonant，所以现在你会 focus 前面两个，然后前面两个的意思就是说，这边你有五个 consonant，所以之前的话呢，第一个吧，所以五个 consonant 你放五在前面，所以这边也是一样，我先做第一个位置的话，我有五个 consonant，我就这边我有五个选哦。如果说我放了一个 consonant 在这边，我剩下几个 consonant 现在？我有五个，我放了一个在这边，我剩下四个，对吧？我剩下四个，所以那四个的话，在最后这个位置，我就剩下四个可以选。对，这四个五呢是可以调换的，没有问题的。那你可以这边放五，这边放四也是一样的。
可是你不可以两边都放五，为什么？是因为当我选了一个放在头的话，我就剩下四个了，我不会再剩下五个。或者说，我选了一个放在尾，我的头就剩下四个。OK，这个的意思是这样。所以你要会怎样排这个格子，这个就是我刚才告诉你说，这个格子你要怎样进那个号码是很讲究的。OK，所以现在就是我有五个 consonant，我先把一个放在前面，所以第一个位置的话，我有五个可以选哦，对吧？我有五个 consonant 可以选，所以我当我放了一个 consonant 在这边，我剩下四个 consonant，就代表说最后这个位置，excuse me，就剩下最后这个位置，我剩下四个 consonant 可以选，因为我剩下四个 consonant 可以选，然后呢？当我放了一个在头，一个在尾，我剩下几个字母？我本来有八个字母，我放了一个头，一个在尾，我剩下六个，所以六个我放在第二个，然后五、四、三、二、一，所以这个就是他告诉你的为什么 condition must be taken care first，所以我会先做 condition。之前这个我先做头，现在我先做头跟做尾，做了头做了尾，我剩下六个，六个我就填进去其余的六个格，所以一开始我六个选择五个、四个、三个、两个、一个这样子。所以，如果你看这一边的话呢，这边的意思就是我五个 consonant，我选两个，这两个进哪里？一个进头，一个进尾。所以五 P 二的意思就代表说，它 P 二它可以随便倒反。就说这个也可以是四，这个是五，这个可以是四，这个也可以是五，这样子，所以它可以倒反。所以五 P 二，五个 consonant 我选进两个位置，然后选了两个字母，选了两个 consonant，我现在剩下六个字母。所以我六个字母进，剩下的六个位，就这样子，所以你会找到一样的答案。OK，然后我们看下一题。OK，下一题呢？这个呢，它告诉你说，你有一个它 find the number of code word can be formed。All the letter, okay, bilangan kod perkataan dapat dibentuk daripada semua huruf dalam这个 paint, okay, paint, okay, 所以它要用完全部数字。Jika semua huruf vokal adalah bersebelahan, 所以这一个就是它的 condition. If vowel must be placed adjacent to each other, 所以首先你要看这边它的 vowel 是什么。它的 vowel 有 a 还有 i 对吧？a e i o u，所以它的 vowel 有 a 跟 i，所以它代表它的意思就是说，我要 form 从这五个字母，我要 form 五个字母的 code，可是我的 a 跟 i 一定要在一起，我的 a 跟 i 一定要在一起，所以 a 跟 i 一定要在一起的话，现在。我的 a 跟 i 一定要在一起，就代表说我的 a 跟 i 就会变成一个 block，OK？所以你看它的做法，a perkataan paint mempunyai dua huruf vokal，就是 a 还有 i，就是你有两个 vowel，OK？然后这个 vowel adjacent to each other bersebelahan means that 你可以是 ai 或者是 ia，对吗？ai 或者是 ia。Marker 只打八 n 八 huruf 啥就，所以现在呢，它的意思就是说，我现在把这个两个 vowel a 跟 i group 在一起变成一个 block，所以现在我有四个 block，就是 ai 啊到 ia 这个是一个 block，然后 ai 啊到 ia 这个是一个 block，然后 pnt 这边有三个 block，所以总共我有四个 block，所以你看这个格子这边。我只有四个格子，为什么？因为这个 AI 这两个 vowel 已经成了一个 block，因为它们一定要粘在一起。OK，所以它的意思就是说，所以这边的做法你有四种可能性。第一种可能性就代表说你的 AI 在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把 AI 在第二个，然后或者是它在第三个，或者在第四个这样。然后为什么要二 factorial？是因为说这个二 factorial 的意思就代表说它是二 P。为什么是二 P 二呢？二 P 二的意思就代表说，这个 AI 你有两种可能性，一种是 AI，一种是 IA，它可以倒反，因为它可以倒反，或者是 AI 或者倒反 IA，所以你要放一个二 factorial，而不是放 e，而不是放 e，你是二 factorial，二 factorial 就代表说。